日本东京一诡异男子飞机落地后，自称来自一个不存在的国家，他还出示了有众多国家盖章的陶乐德护照。机场人员迅速将男子扣留，可当晚男子便在酒店人间蒸发，就连锁在机场抽屉里的护照也诡异消失。这就是震惊全世界的陶乐德时间旅行者。事件发生于1952年7月，一位西装革履的男人落地在了东京羽田机场。就在他办理入关手续时，工作人员询问男子来自哪里，男子操着一口流利的日语说自己来自陶乐德，可工作人员翻遍了世界地图都找不到陶乐德这个国家。男子说自己来过日本很多次了，还拿出自己的护照和货币等证明。只见护照上面不仅有日本的签证章，甚至还有欧洲各国的章，可护照的签发国竟显示是陶乐德。海关人员马上拿出地图让男人指认，只见男人仔细找了一会，并指着法国和西班牙的交界安道尔说这就是他的国家，但他的国家叫陶乐德，不叫安道尔。争执无果后，男子提供了这次来拜访的日本客户的电话号码和公司信息。诡异的是，男人提供的信息完全正确，但电话那边却说不认识这个男人。由于男子非常可疑，机场方将男子带到机场酒店暂时扣留，并安排工作人员守在门口。男子的护照等证件也被锁在了机场办公室。可就在晚上警方赶到时，房间内的男子和行李竟人间蒸发了。房间内也很整齐，不像有人待过的样子。门口的两名工作人员一口咬定没有任何人离开过房间，而男子锁在抽屉里的所有证件也一起消失了。这件事很快传遍全国，有的人认为这名男子是来自其他平行时空的人，有的人则认为他是一位时间旅行者，或许在遥远的未来确实有陶乐德这个国家。那么事件的真相究竟是怎么样的呢？在查阅了相关资料后发现，该事件虽然发生在了日本，可当地媒体却找不到任何相关的报道，可在欧美国家该事件却被串得沸沸扬扬。也就是说，该事件很可能并不发生在日本，而是被欧美人写成是在日本发生的故事。通过这一线索继而查到，该事件的原型最早出现在1960年温哥华报纸上的一篇真实报道。当时一名叫约翰的情报人员利用一本叫陶雷德的假护照在日本机场过关时被抓获。1973年小说家雅克伯基尔根据报道改编成了小说，并引入了不存在的国家这一概念。1981年英国作家保罗贝格又在凭空消失的人一书中写到了这件事情，并将陶雷德错译成陶乐德，后面又经过其他作家的多次改编，最终成为我们现在看到的版本。既然陶乐德事件是假的，那么你觉得平行宇宙是真实存在的吗？